勾勾来中国前，大那把酸奶，大那把酸奶，天天吃大那把酸奶，我都受够了。来中国后，哎，今天吃什么？火锅还是涮肉？烧烤吧，好久不吃了。Go， Let's go！ 我身边中国同学都推荐我来这家店吃，查了一下，全上海有130多家，有点东西。安排。OK， 谢谢。哎，兄弟，哪个好吃一点啊？这个煲挺好吃的，我可以尝一下吗？尝吧，尝一下。还自问自答起来了。好吃，谢谢啊。你 happy， 我不 happy。我是真的很会点菜啊！这东北地道烧烤的味道老逼了，天上飞的、地上跑的、水里游的都能烤。吃烧烤呢，不只是吃烧烤，还得尝尝这个牛腩煲。看这么大一块肉，这个就是牛杂煲，里面有牛肉和内脏。很多老外啊说不喜欢吃内脏，只能说他们没吃过好吃的，真的好吃这个。哎，来点那个米饭吧。哇哦，这个真的太香了。帅哥推荐没错，真的好吃。帅哥不要高。Belarus， 但是我觉得我差不多是上海人了，没有一个老外可以受着离开中国。回去呢就吃不习惯了。酸奶大嘴巴那只是吃饱，半夜来点小烧烤那才是真的好。鼓掌。 Gates of heaven must be open.